结束质询后，市长室同仁突然捧着一大束鲜花。高雄市长陈其迈似乎也早就知道要做什么，示意请议长曾丽燕移驾过来。原来是要献花给国民党高雄市议员许惠玉，现场掌声响起。连任五届的许惠玉不再竞选连任，20号上午是他最后一次总质询，收到市长献花跟亲手写的小卡片，内心一股暖流。我是把那个小小的那个 surprise 感动是放在心里面，我并没有很明显的外露。五连霸等于在高雄从政20年，许惠玉坦言历任市长只有陈其迈不分蓝绿愿意放下身段对卸任议员献花。花表达谢意，历任多年的一个民代要卸任了，然后市长会对他做这个动作。我印象中，我好像是第一次。许惠玉议员是一个资深而且优秀的民意代表，从他今天最后的质询之后，市长还有议长送花表达对他的感念之心，就可以知道他在地方经营扎根非常的深，而且不分蓝绿。同党的高雄市长参选人柯志恩，除了感谢在参选市长之前许惠玉提供的意见与支持，也祝福他卸任后在不同领域继续发挥。而喊出2年拼4年的高雄市长陈其迈，施政看来让市民超有感。平面媒体公布县市长施政满意度调查，陈其迈去年排名第19，今年排名第10，名次进步9名，被封进步王。未来市长也将继续谦卑的倾听民意，只要市民有需要，市府团队就会努力去做，持续来精进市政。陈其迈上任后稳定财政，招商引资，积极建设，低调默默做出政绩，也让陈其迈的声望稳定节节攀升。近期为林怡晴、杜颖杰采访报道。